这是我的老爹，一个做馒头送我上大学的男人。这是我一个读了大学回村做馒头的男孩，读了几年书就是不一样，做馒头都得戴眼镜了。我的馒头一定比老爹的有文化。面粉搅和均匀，面团太大了，和面机要承受不住了。老爹打板我在偷拍，果然不理我了。早餐吃3块钱的包子，我还是更爱家里8毛1个的白馒头。馒头发酵好了，老爹准备蒸馒头了。我去喂一下鸭子，馒头出炉了。我最爱的红枣核桃馒头，这是桂花牛奶馒头和紫薯燕麦馒头，上人了上人了。老爹负责打包，我负责卖，完美搭配，毫不费力。最后一下，老爹给他做个饭，老爹吃了我做的饭，干得更起劲了，开始研究新品了。这是桂花牛奶紫米卷，这是榴莲卷卷，是不是很可爱？这是老爹做的青馒头。5讲问答有没有？有，知道是啥做的。